想要坐上那班机，想要飞奔着向你，想唱情歌给你听，想变成心脏住进你身体，吻你眼睛和手臂，拥抱腰肢和身躯，融化血液和思绪，合而为一和你在一起。喝了吧，伏在家不说话，我却只能把情话都喝下。你叫我喝了吧，喝了它忘记我没办法承受你在不同时差。离开你一天就像是隔了一年，没见手机一年没更新相片，我买手机只是浪费电，我不用手机，想回到过去那个世纪，还没有你我慌了，开始慢慢等你出生之后我会变老后死去。如果不离开你就没问题，不会胡思乱想翻来覆去，拍上边吃早餐牵着手绕几公里更远，只为能不能聊天。我不在乎手机，我只在乎和你还有几千公里，什么时候相聚只想放下顾虑，忘了所有注意，飞奔着想你。